大家好，我是阿川，今天来教大家安装咱们电动车的一个控制器，利用最快速最简单的方法把控制器安装好。正常咱们使用的这个控制器，安装一个原装的控制器需要半个钟，那么安装一个万能的这个控制器，也就是双模的控制器，只需要8分钟到10分钟就可以搞定。那么当咱们的这个电动车坏的时候，咱们可以使用这种万能的双模控制器，也就是这种双模控制器，这种来安装它就比较快。为什么说它快呢？接下来咱们就给大家展示一下它主要的原因，安装方法在哪个地方比较快速而且又比较实用的。首先咱们看到这款它是原装的控制器，原装控制器它的颜色接线都是需要一致线对线颜色对颜色来使用的。咱们看到这个副耳线黄色、绿色、蓝色都是线对线颜色对颜色，三根这个相线的电极线也是颜色对颜色。那么咱们的这个双模的控制器它是不需要这么复杂，为什么呢？因为直接咱们更换这个控制器，直接把这个线插头三根相位线直接把它拆下来之后，咱们这个副耳线，比如说它这个下面三根这个副耳线随便你乱掉，那么颜色不对颜色，咱们直接把它插上去都可以，不影响。那么对于这三位线，咱们也可以颜色不需要对颜色来安装接线啊。你看，黄对蓝啊，这个绿对蓝，或者是这个绿对黄啊，都可以，没有什么影响。那么为什么说咱们的这个万能的控制器可以这样安装呢？因为万能控制器它就是属于一个双模的这个控制器。双模什么叫双模控制器？双模控制器它就是属于一个万能控制器。当咱们这个电动车里面的这个相位出现错乱，它自己会修复会匹配。当咱们这个电动车电机里面这个副耳坏了之后，它这个万能的控制器里面它会检测它有没有副耳，可不可以使用。那么如果里面的副耳坏了，那么它会启动这个万能控制器里面的这个无副耳启动，那么也是可以达到咱们这个骑行的这个正常的效果的。所以万能控制器在安装就比较快，相对来说比它这种原装的控制器要更节省时间，少1/3都不止。正常安装这种控制器我10分钟就可以搞定，那么对这种控制器我安装需要20分钟左右。那么因为有些控制器它这个相位啊还有这里面的副耳线需要掉线，所以比较复杂一点。那么如果万能控制器你不管线怎么掉，咱们需要把它调试好它就非常的简单。其实这种控制器咱们来使用对这些新手小白啊一下就学会，非常的简单。相信大家也比较明白了，对于这些接线方法大家回家也可以去摸索一下，看自己的电动车是适合什么控制器的。双模万能控制器咱们可以理解为智能修复系统，也就是说当咱们这个电动车它的电机里面出现故障或出现故障，那么控制器它这个万能的它就会启动它这个智能系统进行修复。当咱们的这个或坏掉之后，它就会启动它无或启动，那么咱们这个电动车还是一样可以使用，还是一样它的行驶也是不受干扰不受影响的。那么对于这种传统的这种控制器，也就原装的这种控制器，它就比较针对性就是说厂家针对这种电机来设计的，但是它的实用效果就比较理想一点相对来说，所以他们两者的控制器各有各的优点跟缺点，所以他们两者是有些不一样的。对于小白没有学过的这个电动车知识，当咱们的电动车如果坏了之后，可以选择购买这些万能双模的这个控制器，自己可以动手解决来更换它，非常的简单，也不需要任何的多大的这个技术含量，基本上自己也是可以搞定的。看了这个线路还有给大家的讲解，相信大家也是比较清楚可以摸索它，主要就是这几根线副耳线还有这三根这个电机的相位线，任何一根线颜色不同咱们乱掉都可以安装使用，也是没问题的。
好了，如果喜欢这个作品跟这个知识，请关注点赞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，拜拜。